爸妈，我走了啊。等等等等，又不吃早饭，多伤胃呀。不吃了不吃了，上班来不及了。再忙也得吃早饭呢。小姨，早饭给你放桌子上，你自己吃。妈去上班了，不吃了。妈，再忙也要吃早饭啊。妈，又发朋友圈呢。早饭吃了吗？营养喝了吗？妈，别整天只为我们操心了，嗯？养胃助吸收嘛，懂。儿子给买的，每天喝啊，记着呢。就算为家人忙忘了时间，也别亏待了自己的胃。营养就是儿女的唠叨。